这个面包它是属于比较扎实的，有点像法式面包那种感觉。里面的龙虾肉好像没有什么龙虾肉，很不明显哎。他刚刚一上餐我就秒傻眼，大概愣了五秒吧，然后腰虚这么大是要怎么吃？应该帮他拍个特写。超大。我们要去吃牛排。1908年就开幕的。本来要吃一家什么 Prime 的，可是它都满位，而且它都只有晚上，我不太敢晚上出门，所以就想说算了，就就近吧。反正这边的牛肉应该都不赖啦。Ted 在前面 ，Ted 在前面。Ted 比较便宜一点，然后这家算是中价位、中高价位，应该算中价位。他们前面都在站一个保安呢，看起来我就觉得保安就好像抢匪啊，对啊，好可怕，令人害怕。60应该。A lobster biscuit, yeah, and one ribeye steak. Sure. How would you like your ribeye cooked? What would you recommend? Medium rare. Okay. Sure. 你刚刚说好像啥鬼啊？这个。乐园吧。And jungle prawns. The Dijonese. 那个马铃薯应该先不用，这样会太饱。That's all. Thank you.Do you want it all together, or you want me to bring out the soup first? Soup first. 我们今天中午选了一家牛排馆来吃，我们选的这家叫做 John's Grill。这边的菜单我觉得都超复杂，我们都要研究很久，然后才大概知道他在搞什么玩意儿。像这一面就是菜的部分哦，另外一面呢就是一些酒水。另外，它下面有告诉你说，在这一面，它有告诉你说这边的 service charge 大概是怎样，就有点小复杂。比如说你五人以上，什么是19%，然后一般的话是15%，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是什么什么4%的什么附加项的费用，就是有点小复杂。另外，我们今天点了一个汤，我们点了一个龙虾的汤 ，lobster biscuit。还点了一个 jumbo 的虾子，这个酱不知道是什么，就等下吃吃看实际味道是什么。另外我们还点了一个乐眼的牛排，因为乐眼肉质稍微软嫩一点，纽约客应该就是会比较扎实的那一种。然后本来我们还要点一个 side dishes， 因为这边的 side 就是那个有个像 potato 的那种一整颗，然后切开啊，里面会放一些料，那好像很有名，可是我们怕吃不下，就算了，就 pass 吧。在我们点餐的时候，他就有先上一篮的面包上来，但这个面包是冷，这边好像不太习惯去把面包做加热的动作。另外，这个面包它是属于比较扎实的，有点像法式面包那种感觉，摸起来其实蛮硬的，但是里面感觉还是有一些松软度。拿来试试看。另外，他还附了一整碗的奶油，需要加这么多吗？有点吓人。他马上吃一口就会加一颗。对啊，这是常温的奶油，所以很软，就是可以直接吐。先来喝一下这个龙虾汤，刚刚喝一口超饱食，这应该是会要牺牲的那种食物，超可怕。这边好像什么东西都很咸。对啊，我们有一天去吃早餐的东西也都很咸。是很浓郁的，虾味很重，但还有一点点微辣，但是真的超咸。我刚刚沾了一点面包吃，这个面包是酸种面包，就是里面有点尾韵会有点酸酸的。嚼劲的面包，它早期是没有脆的，那就觉得它有点酸酸的。如果不喜欢、不习惯吃酸种面包的人，可能会觉得这面包是坏掉发生。超棒！点到需要喝水。你好像喝到我的水。他们这边的东西都这样。超咸不超咸。然
怪他们会这么的肿，会不会有一部分其实是水？不会，他们就是胖。超有摇滚的。里面的龙虾肉好像没有什么龙虾肉，很不明显哎。那图做的还蛮大一个的，可是好像看起来也没有很多龙虾的感觉。他刚刚一上餐，我就秒傻眼，大概愣了五秒吧。然后腰束这么大，是要怎么吃？比脸还大的。对，而且还好我们没有再多点一个马铃薯，他本来就有附一颗马铃薯。另外那盘虾也是超爆大，这盘子真的很大。有四季豆。然后还有很多蘑菇，然后虾子也蛮大尾。对，虾子超大尾的虾子。开吃啦！开吃牛排啦！这个比脸还大的牛排。哇！它表皮感觉有点酥酥的呀。切。嗯，感觉蛮 juicy 的。肉眼不知道会不会有点小肥，看起来应该是还好。看起来很不错哎，吃吃看。很软吗？很嫩，很好吃。美国牛吃起来如何？表面有点酥酥的，口感很好哎。美国牛果然不一样。怀疑人生，这不知道是几盎司。对，刚我一看到他，我想说，幸好我没有再点马铃薯，要不然我们今天大概就没有再吃东西。对，我刚刚就瞪着那个盘子在发呆了五秒，然后服务生还就是看我们一眼，然后在那边笑。刚刚好像两个傻孩子点这么多吧。对啊，然后想说这两个那么瘦的人，结果点那么多，是要吃东西，是要是能吃得完吗？刚刚有一组两个女生进来，她们好像只续了一盘沙拉吧，然后就走了。对啊，因为我本来以为看上面是说低消一个人要30块，可是我们其实也没有点到很多块，我们点50几块。还是他是说就是加了那些以后要30？你说加税那一些啊？有可能吧。我想，可那个女生一定不可能点到30啊，怎么会130？那有饮料啊？饮料应该也才，我刚看的饮料一杯大概10块吧。那我四季豆就还好，跟我们四季豆不太一样，我觉得就是老，就很像我们老掉的四季豆。我看马铃薯，那我以为它上面会加一些什么酱，就没有。感觉是个很松软的马铃薯，一大颗，还蛮好吃的。跟台湾比起来咧，我们台湾不是有时候有这种马铃薯？我觉得他们马铃薯是有点桑桑，就有点像我们地瓜的感觉。不会是台湾马铃薯都不知道怎么讲，就是很没有口感，不 Q， 然后没什么特别味道，然后它是有点松软度。Q， 然后还有带马铃薯的甜味，那就算没有加酱，我觉得其实还不错吃。不是有些人会加起司或是什么，那些东西配上去。对啊，不错吃。另外我们还点了一个这个蘑菇大虾，那蘑菇也是切超大一块。这里什么都大、欸，蘑菇也大，虾子大，都是放大版的。像有点像刚刚那个龙虾汤，还好它不会咸。那龙虾汤真的是蛮咸，我觉得它盐加太多了。这边都喜欢加很多盐。我们去永利吃到饱的时候，那个也是。哎、欸，我们不是永利吗？对、啊，不是。不是永利，我们是去那个百乐宫。哦，百乐宫吃的时候那个。哎、欸，不是，我们不是去百乐宫，我们是去凯撒宫。哦，我们去凯撒宫吃，吃完就忘记了。因为那边很多那种把费，就其实搞得很错乱。虾子超大只，大到我需要把它对半切。
很 Q 吗？嗯，可是有点类龙虾的口感，比较小小龙虾，应该是明虾之类的吧？不知道哎，它尾巴还有留着，那其他部分都去掉了。那一整只是长这样。Yeah, nice. 一整只是长这样，超大的。应该帮他拍个特写。哎呦，超大。我们这一餐总共吃了75.93元。然后它的小费有三种选择，18、20跟22%，所以总共吃下来的话，大概就是会2800到3000左右。这样带团吃大概有多少钱？应该要6000-7000。应该不用那么多，因为我们有一个主餐是海鲜，所以如果以主餐是海鲜这样子算起来，应该差不多5000多块吧。所以大概是几折啊？6折左右。将近是台湾的房价，所以在这边吃牛排反而是比较划算的选择。这次我们在美西待了10天9夜，去了旧金山和 Las Vegas。途中我们去了非常多著名的景点，包含了大峡谷国家公园、马蹄湾，当然还有饭店林立的赌城大道。回到旧金山后，我们去了很多市区必去的景点，像是金门大桥、艺术宫、渡人大厦，还有鼎鼎大名的恶魔岛。这趟旅程我们也吃了各种不同的美食，包含了各家的 burgers、牛排、自助餐，甚至还有中式的米其林推荐餐厅哦。最重要的一 part 当然也包含了购物行程，我们有去 North Premium Outlet。接下来就跟着 Brady and JoJo 去美国旅行吧。喜欢我们的影片，请记得帮我们订阅、按赞、加分享，还要开启小铃铛哦。我们下次见喽，拜拜。